我不想讲给你，这样就没那么特别。哎，就来唱那首。先唱另一首好了，那就换一首。可恶，竟然忘记，又跳了英文好了。
再点名，不过想要再报名啊。不过因为基本上我们真的很希望你们带自己的乐器啦。然后就看刚刚那一对朋友，很抱歉，不知道他们还在不在现场。不过不在啦，那么可惜。因为假如说他们看到从香港来的时候自己带乐器，他们可能真的会觉得。好，我要准备唱我今天的 ending 曲，其实我通常我没有什么其他，但是通常长辈来，我想要唱一些歌给长辈听。对，那个外婆有没有歌想听啊？黄医师，黄医师，你们家外婆会听什么歌吗？她都唱什么歌吗？我老婆不在。
さなら団体で消え死んだ逃げるわしさ今天阿妈来，先给阿妈。